不好意思啊，老婆，回来晚了。今天小安给我放回来，我们待会多跑两步。饿死我了。洗手吃饭吧。啊。吃吧。 你怎么知道我今天想吃这个呀？咋了呀？我知道了，是不是你们班同学惹你生气了？我明天帮你说说他。超，我问你个问题呗。嗯。你为什么跟我结婚啊？ 乔恩这问题问的，还能因为什么呀？肯定是因为爱你啊。那你觉得什么是爱啊？其实我现在也不知道什么是爱，但是我知道，爱一个人。 我今天在你办公室无意间看到，关超，我一直以为我很了解你，但我今天突然间发现，我好像并不是很了解你。你其他那几个发小的照片，我在家里都见过，唯独没见过他的。我一直以为你是为了顾及我的感受，才不让我看到。 可我今天突然间发现，在你心里，还有一个我不知道的角落。要不然，不是你想那样的。那我问你啊，鞋柜里那双开了胶已经穿不了的跑鞋，你一直都不肯让我扔，是他送你的吗？ 还有我们婚礼那天，你在影子那桌留了一个空位，是留给他的吗？还有，每年总有那么一天，你都会跑到馄饨店旁边的那棵树底下，一待就是一整天，也是因为他。 麻烦，亦非他。我再问你最后一个问题：在你心里，你是不是始终为他留了一个地方？那个地方，我永远也进不去。 也取代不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 等你想说的时候，再跟我说吧。